2018年的时候是副队长，2019年刚好是拉明狗末代队长，跟乐天元年队长。对，今年是我第五年。那为什么会有这种想要经营副业的想法？现在很流行斜杠人生，以前大家都会觉得说你做什么事情就从一而终，可是现在会有很多你会慢慢去完成的人生清单，这是我后来觉得想要做副业的原因。也讲一句老实的，啦啦队没办法跳到很久，前几次的过程不是那么的完美，对不对？对，我投资过两次，一次是猫咪咖啡厅，然后一次是餐酒馆。两个现在的状况是都关了，合伙人在后面三条线。我们开在松江南京那边，其实离捷运很方便，走出来就到了。可是因为那里全部都是上班族，本来是从早上7点开，就想说他们可以先来吃早餐，然后悠哉的吃饱之后再去上班。就我们没有想到，很多人要见客户，他身上不能有猫毛。一开始有造成话题，而且我们主要有一个投资者是新加坡人，然后我们刚好也引进了新加坡的美食。刚开始的时候是还蛮多人来的。开销真的太大，而且我们还在店里养鲨鱼。我们那个月，真的啦，真的是鲨鱼，真的是鲨鱼。然后每个月也花了很多钱在养那个鲨鱼。你对很多东西都太理想化了。前面这两个大概总共存了多少？我钱加总大概90，不小的金额哎。那当时你知道就看到那个数字的时候，会不会就是？我其实没有把它想过要加起来，是你叫我把它加起来。所以现在这个第三个副业现在是在做什么？现在是美甲店。其实我跟我的股东会合作的原因是我以前是他的客人，那时候地点算是在板桥新北市那里，我就得知他想要来到台北市。他做的蛮好的，然后真的很细心，以品质来讲我是可以信任他的。做指甲就是两个人这样经过聊天，你会就了解这个人，其实他非常的认真，然后很有想法。我们现在这家店小至这个工具这个车子，然后跟大到这个窗帘或什么的，都是他很认真一个一个在找。目前为止大概投入了多少金额？40。整间店是多少？150。目前来讲是有回收的吗？目前是打平的状态。三酒馆或猫咪咖啡厅可能球迷的部分他可能会去捧场，可是美甲店球迷可能就很难捧场。还是有女生球迷，虽然比例没有那么多，可是因为像上节目啊或什么，很多曝光不是只有男生会看到，而且女生比男生始终，所以我觉得如果有吸引到女生可以来这边的话，我觉得也是一个比较长久的事情。所以现在是在埋怨某些男粉没有啦，不是因为像写真集这种东西，我出了也会有其他女生出，她不可能只买我这本啊。目前有在规划人生最后一本写真集，对，其实也是第二本。这集其实我们从5月就已经开拍，然后第二次拍摄可能是压在10月。不论是服装啊，还是尺度啊，还是肢体上，我觉得我都有很大的突破。比如说，这次是有在浴缸里，然后是没有穿，用泡泡，对。也是一样，你们说你们一定要这样吗？全裸3点不露，我已经看到拍出来的样子，其实非常的唯美，对。然后还有一些花瓣，就是完全是很女神的东西，对。我觉得可以期待一下。